我们点了一个宽的，一个细的那个，这种面我真的太爱吃了，看着就很有食欲。茭白杂面是吧？今天还有点下毛毛细雨啊，这种感觉就是坐在外边还这个雨是不是淋到脸上？就为了吃这一口面。谁敢说重庆的面不好吃？我跟他急，真的，你来一口，快，来一口，一定要来口。怎么样？哦，这个确实好吃，对不对？麻辣的感觉。对，麻，而且它很香，你知道吗？那个辣椒它是有点炸糊的那种。对，真的很好吃。确实好吃，确实好吃。但是不得不说，确实有点辣。辣是确实辣，对我们外地人也很辣。哇。